我听歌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在普通话整得不好，老是说普通话光想笑啊。所以说今天呢，就是去狗市一趟，好长时间没有去了。去呢也不是买狗也不卖狗，就是专门看有没有配狗的。现在好多天没有见那配狗的了，就得意看这一口。好多粉丝呢也都得意看这口。有的粉丝私信我，好长时间没有看见配狗的了，所以说今天去狗市看有没有配狗的。走，来大家转一圈啊，看有没有配狗的啊。起风了。找一找看有没有配狗的，看一下，兜一圈。狗肉车比较多，今天都是收狗的。八圈。右手。金毛，小金毛。高级，高级不？幸存金如意，幸存金如意。所以我把我知道的花茶种类告诉大家。没什么人在这狗市啊，配狗的没有，转一大圈啥也没有。买狗的多，卖狗的少。行，本期视频到这里，有喜欢的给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再见。